萝卜干炒腊肉，一碗米饭都不够。萝卜冻温水泡发，挤干水分，切成丁备用。腊肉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冷水下锅，开最小的火，焯烫出咸味后捞出。锅内少油，倒腊肉，炒出香味，盛出备用。不用起锅，倒萝卜干，炒熟炒香后，放盐、老抽，炒出这个漂亮的颜色后，下腊肉、红椒、生抽，翻炒均匀。盐锅边淋些水，萝卜干会更脆。出锅撒上大蒜叶，满屋飘香就可以出锅啦，又香又脆，喜欢的收藏做起来吧。